结离婚后遗症。被问为什么喜欢沙溢，西宝的回答让人心疼。大家都知道何洁与贺子铭已经离婚，双方都指责对方对婚姻不忠诚而闹得不欢而散，看似两个人都解脱了，开始了新的生活。然而殊不知最受伤的是他们的孩子七宝。近日何洁带着七宝参加综艺节目《不可思议的妈妈二》，节目中有一部分是沙溢带着几个孩子，因此七宝和沙溢有了一些互动。当七宝多次被问喜欢沙溢叔叔吗，七宝每次都回答都是肯定的。当妈妈何洁问七宝为什么喜欢七宝叔叔时，七宝的回答也十分可爱单纯。他说因为沙溢叔叔帅。七宝与沙溢的互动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七宝对于父爱的渴望，当然沙溢对七宝也很好，还给他剥虾吃。后面何洁继续问七宝是小鱼儿帅还是小鱼儿的爸爸沙溢叔叔帅时，小鱼儿犹豫了一会还是觉得沙溢叔叔帅。小编看到这里不禁鼻子一酸，沙溢知道孩子这样的回答后